5月20日晚，昆凌通过微博晒出多张和周杰伦的甜蜜幸福合照，并手写表白信示爱周杰伦，还笑称听说今天这么温暖的日子，要表白才不会虚度。照片中周杰伦一脸宠溺地望着昆凌，而昆凌则对着周杰伦俏皮搞怪，画面非常的甜蜜。另外还有两人手牵手的背影照，满屏的恩爱幸福令人羡慕。昆凌还手写了老公的告白气球，既表白了粉丝，又花式示爱了老公，可爱又卡通的字迹如他本人一样俏皮十足。此幸福微博曝光后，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，土狗现场啊，甜蜜暴击，祝你们幸福，祝所有人幸福，太齁了，要一直幸福啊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